这老师傅去钓鱼还不回来吃饭，看那几个人是不是？不拉下的看不清，全这儿哪去了？是老师傅。几点了？12点了还不回来吃饭，还钓？我把这个无人机弄出来，晃一圈他就知道吃饭了。手机也没带，他也不知道几点。是的，就那个我看到了。这我娘去海滩去喊去，那你能喊着？我们这个叫他回来。哎，他不在这钓鱼呢，你看你不看不见，老头。无人机起飞，向着海边的方向出发，要升高一点，不升高怕撞树上。这个海滩没有什么建筑物，而且我们的驻车地对面你看就是海滩。老师傅就在这里钓鱼呢。刚才我用那个摄像机的长焦镜头，然后看到他了。这已经形成默契了，只要无人机过来转几圈，老师就知道是来叫他吃饭了。因为这无人机也没有这个外放的这个语音的功能什么的。也这个还不适合这个，哪去了？哦，在前面啊，这里，看他被人群挡住了，没看到啊。这些人在这拍照，这是。飞过了，转个头。其实这个地方可以侧飞的啊，这个地方限制侧飞，怕撞那个建筑物上。其实这里可以侧飞。今天应该是钓着鱼了，钓不到鱼不可能钓了这么长时间。早上吃完饭就来了，钓了一上午。哎，看到我了吧？我离远一点呗，甩钩把我甩下来。老师傅是这次旅行啊，房车旅行出来，去年10月份出来了嘛，才开始学钓鱼的。开始让给他买鱼竿，他不要，后来买回来了就经常钓了，也不会钓，反正边学边钓。这杆甩的还行，有模有样的啊。这就是潮退的也是挺大的，涨潮的时候能到路边啊，退潮了这个沙滩就变这么大了。涨潮的时候沙滩一点都露不出来的。环视一下老师傅的帅气的钓鱼姿势，哇，真漂亮这个地方。一般靠海边钓没有大鱼，这种靠沙滩钓鱼要去那种就是港口啊、礁石啊这种地方有大鱼。招手，那个一箭冲天啊，这是箭远，不是一箭冲天。你看转两圈老师傅就回去了吧。所以我们这个无人机过来转两圈，老师傅就知道来叫吃饭了。老师傅还是迈着他特有的步伐啊。我们现在无人机飞的技术是越来越好了吧，都飞不丢了。这东西开始感觉飞起来很难，后期飞几次就好了，还行，挺好玩的。因为有一定的这个游戏基础啊，飞它都好飞。尤其打过那种空战飞机类游戏的，确实好飞一些。飞高一点啊，要靠这个营地了，飞的就高一些，因为营地树很多，不然的话刮到就完蛋了。我这个还没买那个保险啊，炸机险没有买，所以炸了就要换新的。现在看到远处那个房子嘛，右手边那个地方就是营地了，仔细看能看到车。老师傅走过之后呢，一路脚印儿。哎，我这回来个侧飞，既然没有啥危险，可以侧飞一下。涨潮就涨到楼梯这里，哎，老师傅站这里。涨潮的时候，退潮的时候呢，就是推的就比较大了。
现在就渐渐的就看到我们的房车营地了，看到了没？右上角就是我们的房车营地。导航的时候就可以导防城港东兴市的京湾旅游度假区，好像叫那片海中心。你看我老娘还来接一下，看到没？这才是老伴儿呢，老伴儿老了才是伴儿呢。他以为钓多少大鱼呢，过来接了，没啥鱼啊，老太太接过去干干。这老两口不手牵手回来呀？你看还这么客气，一前一后的走这远，你说那手拉手啊，秀恩爱。老师傅走道晃晃的，这无人机真好啊，随时监控他们的一举一动。哎呦，我娘还在那指我呢。准备降落，这回来个高难度降落，我看看降到哪里。降到萌萌那个房车上啊，不是往房车去了，降到萌萌这个皮卡上，降到他的皮卡那个后备箱盖上，哎，比较平整，就是它的地方比较小，练技术，看能不能降上啊。降偏了就完蛋了。这是我们的房车小院。好，我准备下降到这里。这太阳能板满满的铺的，准备降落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哎呦我去，齐活，降落成功，妥妥的。这家伙钓这么大的鱼，我老妈还那么远去接一下去。视频里看挺大，就这个小鱼这么点儿。吃饭，图片上骗人的。哎呀，今天娘又做了这么多好吃的，豆腐、猪头肉、木耳炒白菜、小青菜，这辣椒炒腊肉，口水流出来了。快吃饭，鸭蛋，快吃饭去。吃。快点，萌萌。这块也有螺，得上那边。你呀，那个女的，我就问她去了，她整那么大的手干那么大的螺？就咱们在哪嘎整的？辣度还是不错。不是一样，是那个色儿。我就爱吃木耳。那明天我天天给你炒木耳。那你也不天天的，你这。那你说你最乐吃吗？一个礼拜得干2次可以。行。木耳黄瓜炒鸡蛋。对。木耳炒肉也好吃。不是以前好像在家中木耳常吃，后来就不吃了。你们吃够了？是啊。那你得买个贵的。我的车。那是个女的。一会儿把咱那车开海里兜一圈，还行不行？皮卡呀，还供你的。我那个不行，皮卡不帅。都扔那儿散了，就都不要了，一张潮算了。哎，行了，应该能开，我感觉啊。我这属于作死。我那个轮胎更宽吧？那边能下去。我昨天后轮下去了，拍个视频，后轮下去了，我前轮没敢下。你怕啥呀？我去拽你呗。哥们儿，我怕你到时候也不理。在那把你看着影说物理，我跟你讲，真的是。